我叫王晴，叫我小王就行。我觉得这个还挺搭的，刚好是一套，很符合今日的主题，一日男友，很用心。哇，好看的，今日最佳。先欢迎一下我们的新同学。谢谢谢谢，长得高就是好。喜欢的我都要。本节目由有颜有料更任性，喜欢你没道理的巧乐兹独家冠名播出。喜欢的我都要。本节目由有颜有料更任性，喜欢你没道理的巧乐兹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见证爱情婚宴优选的中国名酒剑南春行业赞助播出。找对象上一对，来一对成一对。本节目由脱单神器一对行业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众多明星正在用的 SKG 颈椎按摩仪赞助播出。高甜味播持续课堂，每周四中午12点 VIP 会员专享，喜欢你课堂中，来爱奇艺随课上传视频，参与专属话题活动，赢福利好礼，喜欢就要泡一起，下载爱奇艺泡泡 APP， 收获我也是的惊喜，上微博参与喜欢你我也是 CP 榜，为心仪 CP 加糖。欢迎各位回来，愿每一句喜欢你都能等到我也是，我也是。你在干嘛，李文翰？已经4周了，都记不住我们的 slogan。不过李文翰记不住没关系，大家记住就好了。喜欢你，我也是。我们强调，无论男生还是女生，大家都要勇敢，而且希望喜欢你能够等到我也是。各位，你现在正在看到的是爱奇艺青年社交观察恋爱爽综，喜欢你，我也是。本节目由感情走向不明，奇炫滋味不停，喜欢你没道理的巧乐兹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见证爱情婚宴优选的中国名酒剑南春行业赞助播出。找对象上一对，来一对成一对。本节目由脱单神器一对行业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众多明星正在用的 SKG 颈椎按摩仪赞助播出。简单回顾一下上周的情况，上周因为出现了一对一的约会，对，大家更在意能不能抓到彼此身上的闪光点，对对，而那个闪光点可能成为投信的重要理由，这是第一。第二，来了一位新的女生叫王晴，所以这就使得接下来的局面可能变得比较复杂。第三，通过上一期的节目让大家想你的理想型是什么，有的人把所有的条件都去掉了，无非就是留个身体好。喜欢你，我也是。在每一个嘉宾身上，我们希望投注的情感都是大家要勇敢的把自己内心最真实的想法表达出来。上周我们有心疼的人萌萌，对对啊，通过一个还你，好像在上个星期有了一点小小的收获，勇敢了。上个星期的那个收获在这个星期会不会进一步的巩固？哇，太多的问题。来，进入到我们今天的课堂时间。喜欢你，用心靠近。哇，申哥今天早起了。申哥早起，申哥。赵一七他收到那个小熊给他的信，是我感觉他受到鼓舞了。对，对，因为我今天也得出去一点事儿。是吗？你几点出门？7:15吧。8:15，现在都几点了？哦，7点出门，我待会吃完就出。
申哥跟小熊在一起就有点不自然，对，他就特别紧张。嗯，那个燕妹，谢谢。你再煎个蛋就好了。嗯、什么？我说我再煎个蛋就好了。好。着急吗？不着急。那就好。哎，你们昨天玩的好玩吗？哎哎哎，看来了吧？太回避。昨天还行吧，女生都觉得挺好玩的。我晚上估计又很晚回来，在那个西尔奇那边是吧？我在那边，我去接你。哎，其实我觉得那个地方我顺路啊。你呀，我们俩顺路呢。嗯。我今天叫车，耽误你的时间。嗯，下次我接你。你接我太晚了。我就那个顺路。那你得等很晚呢。无非就是多开个十七八公里呗，顺路。嗯 ，OK 啊，全 OK 吧。这个完全就是你那一袋泡出来的吗？对，还行吧。嗯，我喝吧。这鸡蛋还行吗？嗯，我尝一尝，因为刚才我忘了放盐了。读博士之后是做什么方向？嗯，我肯定还是做就是高铁这块的。高铁？嗯，就是车辆方向。嗯。电话。哎呀，我的司机来了，你先把它放过去。那你就放上去吧。嗯，我先泡着吧。我的车要来了。拜拜。诗意昨天是和韩萌有良性的互动。嗯，跟萌萌一起。嗯。不过我现在有点看不明朗，诗意到底喜欢。我也是，诗意有一点让人。早。早。你要去上班了吗？嗯。他们两个上礼拜的突破点就是还你吗？嗯，对。这还不够突破吗？就是很顺畅呀。但他之前跟聪雅的互动也很舒适，所以就不懂。你走吗？我不走，我下午再走。哦，你下午几点走啊？下午一两点吧。一两点？嗯，早知道我也一两点走。哎，你看，韩萌很主动。你要吃什么？吃煎蛋吗？我给你煎。我不吃早饭了。不吃了。嗯，中饭吃什么？有点重。你要做什么？昨天跟他们说要煎蛋吃。谁说？和葱他们。哦。啊？不帮忙的？我上次煎蛋你都没吃到。那天睡过头了吗？十一这早上起来怎么是有起床气是吗？有点懵懵的。对，你看韩萌多积极啊。对啊。脸上崩油了。哎呦。哎，他为什么没有反应啊？不是，我觉得这个作为朋友也会上去啊。而且他要伸手呀，这个女的穿这个西装，这一看也不是个会煎蛋的人。可能有点粗枝大叶吧。你最近有什么想吃的东西吗？都挺想吃。哎，你今天想喝什么汽水吗？汽水我不喝，我很少喝汽水的。哇，咦，
怎么回事这是一瞬间变成钢铁侠了。你喜欢撒盐还是黑胡椒还是其他的？什么都不喜欢，就直接吃就好了。什么都不喜欢？哎，他就让他自己在那儿吃，他好冷漠啊，对他。我如果是韩萌，我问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你喜欢吃什么？无所谓，都想吃。你想喝什么汽水？我不喝汽水，我心里面就会。然后我绝不再问他第三个问题。对，这有点对自讨没趣。直男也没睡醒。但是萌萌这次很主动啊。我就说韩萌很主动，吃一在干啥呢？就是怎么回事？你就算哪怕就是朋友，这个时候你也得稍微热情点回复。我最不能理解的是，别人女孩都崩成那样了，你不管我现在跟你是什么关系，是这些都可以放一边了。我帮你把这蛋煎了，就算崩我不完了吗？上次投信他俩互投的原因是因为他俩不是刚还过吗？对。难道昨天晚上经过了信之后一键回车，执意失忆了？韩萌算发信号了吧？算算。那他就是 get 不到吗？哎，听题，周哥做好准备。咋的？你女朋友发了一张图给你自拍，你说拍得真好看，女朋友回复说屁的，你怎么回答？我相信不 P 也好看。可以、可以啊，只能这么说了。如果是我的朋友的话，就是会回答，意思就是说你不 P 不 P 都很美。但是你不觉得这样的回答也很油腻吗？不会油腻啊，就是我觉得他说的是实话，对我来讲。张老你会怎么回答？他说 P 的，哎，那也是底子好，别人 P 都 P 不出来这样。对，都是一个套路整的。听这个题，女朋友要看你的手机，你不让看被拒绝了，女朋友生气了，你会怎么样？你没看那个他有一个叫什么，那个我不知道他名字，他张老怎么一说看手机事你这么慌乱的？他举就那个人他讲过这个段子啊、女生说这个手机可以给你看，但是呢这是尊重，我们两个要相互信任。然后女生说还要看，说在那个女生马上要拿到她手机的那一瞬间，她先拿到了之后啪啪啪把手机摔了。你就是对我的不信任。好，现在你拿去看吧。周哥呢？我就是你要看我的，咱俩互换，公平。可以。我觉得这个问题提得非常好，谁说女生的手机就是安全的呀？别说了啊！你这别有网友底下弹幕出来了，女生的手机都是安全的啊！大佬，我跟你说，那这么多年，夹缝当中就是。其实男生有的时候在面对女性朋友的时候，也要稍稍的表达一些我正在关注你这样的信息，我觉得这是一种男生对女生的一种保护吧，啊，一个基本的。今天我觉得是起床气，我觉得十一换了个人似的，来，不行啊，中午好，中午好，想吃吗？我煎的蛋，你煎的，你也太好了吧，可以呀，啊，嗨。你要吃什么吗？看你们有啥我就蹭啥。不要蹭，就你要只要你点我会做。哇，哎呀，好有十一，你这个当着面好吗？韩萌在吧？在呢，这不你们也太厉害了，我来吃蛋了。十一煮了扇贝粥，等一下你们就可以喝了。感觉叫了十几分钟。
去吧，没事，老天爷想让你在这儿吃这顿饭。哇，我看见他拿了勺子。好啦，天哪，我们俩都没有帮忙成。没事没事没事，我第一次做这个，我不知道成不成功哦。肯定成功了，我看他的样子就成功了。你发现小伙子起床气没了是吧？哇，真的好吃，我觉得和那个卖的那种200块钱的没有任何区别。真的吗？真的。这个绝对得值200块。200块都不止。那你太黑了吧。嗯，我自己酿的。啊？我想说，夸一个泡菜是不是显得我也太过分了？没想到你自己酿的。没有，你们太好骗了吧？哎呦，我就说和买的不是一样的味儿吗？十一，别不是也在收集姑娘们的好感？我再去盛。我再去盛半碗。哎，走。哈哈。啊，我煮的还是可以的。那必须可以啊。你的哦，谢谢谢谢，我上。天哪，终于能干点活了，我要珍惜这个机会。哎呀，着急，我已经快迟到了。天哪，哎，谁扔我这儿？我回去了，谢谢各位的午餐。嗯，谢谢，拜拜拜拜，你去忙吗？太心疼韩萌了。真的，我也觉得太难受了。那我先回房间了。嗯，小马应该通过上次把注意力都放在王晴身上了，因为他是小朋友，所以他应该是一个自尊心特别强的人，因此上次从3封信到0封信就意味着他对小熊其实心里面应该多多少少有一些，对他，但他不会像申哥这么执着，我觉得。嗯，那在这种情况下，一个赌气的小朋友就会转移。有点道理。Hello， 给你的。送给我的？你也太好了吧！你有没有什么东西要买的？化妆棉。就是卸妆棉。卸妆棉啊，然后有没有想吃的？没有啊，什么都可以吃哈。那我收拾一下出去，你先吃。一包卸妆棉就行了。好，谢谢啊。没事。这王晴真行，新来的，然后早晨先是喝碗粥，又来一个西米露，感觉也是团宠啊。我觉得其实小马是属于比较单纯，就他喜欢他就对他好。我怎么看着有点，现在还没有说是谁和谁谈过恋爱。十一，这去哪儿去啊？好像是不是今天心情不好？对，有点奇怪。跟平常的他不一样。不太一样啊。哎呀，打拳击，拳击，嗯。
呀，这不咱浩然吗？第一季的浩然吗？我给你准备好衣服，现在先换一下啊。行，好，那我先去换衣服，我先换衣服。第一季的董浩然，哎，浩然怎么样了？结婚没有？没结婚呢。好像分了。分了。分了呀，上一季分了是吧？我看了一下微博，好像是。啊，你还看人微博了？我也是通过微博看到好。我们这个课堂家族最八卦的人都出现了。哎，我觉得也正常，就说谈恋爱谈了一年多的时间，然后彼此了解的更多了之后，有可能选择分手也正常。行，你朋友来了，你就先和你朋友练吧。行行，好好行，谢谢教练。没事没事，哎，王成长了，成长了，成熟了，嗯。啊，放了啊，对啊，来，这是什么你给我准备的吗？对呀，啊，就是咱们先打一下直拳呗。好啊，啊，两个人都是运动员。看直拳，拳，啊，干干干干，对。我觉得有事儿，但是你就给有压力呀、啊。怎么样，爽不爽？太爽了。放松一下。你先走一走，不要坐着。不要坐着，喝水，然后咱们上坐会儿聊聊天。走，可以。他们本身就是朋友是吗？对，本身就是朋友。好久没有这么爽过了。你最近在小屋怎么样？其他女生，那你是有没有你自己的一个看法的？有一个女生就像我们运动队那样，就有一个女生跟你可以互呛的，就是跟兄弟一样的那种感觉。这种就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我们运动员之间聊天最舒服的一个方式。嗯，那挺好的。就每天你知道我最烦恼的是什么吗？嗯，就是写信。就我现在就烦恼就是有两个女生，一个更像是姐姐的感觉，一个更像是妹妹的感觉。妹妹就是韩萌。嗯，就是我不知道这个女生我要不要一直就回她的信。另外一个女生我是一直在写给她的，我感觉她们都挺关心我的，但是我继续回我之前的那个女生的话，嗯，然后我突然不回她，我觉得不太好。嗯，明白。那你不是说那个 A 更像姐姐，然后 B 更像妹妹，那你是喜欢就是跟姐姐相处好一些呢，还是像妹妹相处好一点？你觉得是更舒服，更想就是继续给她写信？嗯，我觉得说实话，跟 A 女生就是聊天，我们往往有很多东西都想到一块去了，嗯，就聊起来很舒服。但是那个 B 女生的感觉就是，就之前有一日那个情侣嘛，啊，然后我跟 B 女生做了一日情侣，啊，刚好约会的时候有那个小霸王游戏机嘛，啊，你知道吧？就她不会玩嘛。然后我刚好就这样的去做这个，哎，那我教你啊。我当天晚上回信，我是回给做一日女友的那个女生啊，因为我觉得我收了她的礼物嘛，因为他们会给你礼物，那我总该要去表达我就是谢谢你的礼物，嗯，我就写了谢谢你的礼物，很开心，没有别的了。你还人家还不让人误会，其实她不是我中意的类型，因为我觉得可能她跟我的接触方式。大多数都是相互在找话题，但是有个人都融入不进去。打比方嘛，那天我在小屋骑那个动感单车，然后他也过来了，然后过来以后他也上来就跟我聊天，
我是那种喜欢运动的时候不太喜欢去跟别人一些做过多的沟通。对，运动对我们来讲就是很专注的一件工作，有100%投入，不希望有被人打扰，对吧？然后你运动的时候肯定换的是运动服嘛，然后他穿的是比较休闲的皮鞋，然后那种宽松的那种衣服，那我觉得你就不适合做运动。我也跟他说，我说你要不就去边上休息吧。那我觉得我这样的表达已经够明显了。我觉得不对，不对，他这样表达不对。这个我是能明白啊，但是其实比如说我要是站在另外一个层次去看这个事儿的话，有可能哈会让这个女生觉得你是在关心她，也有可能是这样。所以可能还是我的表达方式还是出了点问题。他就是不喜欢 B， 对不对？我觉得就是在避免让他受到这个伤害的同时，然后尽可能把这个话说清楚，不要让他再产生过多的误会。对对对对，那我觉得就是通过你这个描述的话，其实已经挺清晰的了。对，你一封信你可能只能给一个人，你不可能说我对这些人都好，说我今天投他明天投他，那我把这个所有的100%的感情投给了五个人，或者是平均分开的话，那所有收获都得不到。刚开始谈恋爱的时候，很多男生会犯这样的错误，就是其实我的逻辑是这样的，但是他就没有遵循我的逻辑。谁有义务知道你的逻辑是什么？对对，你必须得说清楚。第二，为什么在谈恋爱的时候要遵循你的逻辑？第三，如果你那么看重你的逻辑，麻烦你用最直白的方式把你的逻辑讲清楚，而不要在这种情况下大家试不出来的。而且他当时觉得萌萌的服装如果不适合运动，他直接跟他说你去边上休息，这个有点，就意思是你别在这练了，你这多奇怪呀，是我肯定不舒服。如果他喜欢这个女生，这个女生就穿一个超短裙过来坐他旁边，他也觉得很开心。哎，可是如果之前骑动感单车那会儿他已经没有对他就是有好感，那你还什么？你还手握着人家手扔飞镖，你这不是就是打游戏的时候游戏手柄就那么还的呀。反正就是多换位思考吧。对，因为确实就是对我吃过多少亏我自己也知道，那作为兄弟的话我不需要你去再去重蹈覆辙，或者是吃过我吃过的亏。走一个。给大家补充一句，你看美娜算不算是说你们？不是，我想到他上一季录这节目，我吃多少亏？他上一季哭的都不行了，你忘了吗？上一季他一直喜欢那几个女生当中最漂亮的，最容易被所有男生喜欢的那个女生啊。他有一期他喝多了痛哭，然后你知道哭的时候说什么内容吗？第一是我太难了，然后第二句就是我不想录了。所以他在第一季的喜欢你我也是当中，我们能够看到小董作为一个很纯情的小男生，他每一次都直接而执着的表达，因此过程当中也受过伤的完整过程。那他后来在一年的那个是？是后来找了一个姐姐吗？哦，来。Hello， 你回来了？对啊。你买东西了吗？对，买了一些可以放冰箱里的。好呀。哦，小马给他买了，嗯，化妆棉。哇，这里面已经做好了，都已经。为什么今天这么安静哦？没有啊，你们刚刚谁在高歌啊？我们一起啊，我们一起在。我戴着耳机都听到了歌声。Hello， 谢谢。没事。放在你那里有看到吗？哎呀，哎，他俩甜。
哇，好香，猪耳朵，想拿着吃。这筷子我刚洗过了。谁买的猪耳朵？猜。想喝老酒。今天去干嘛？出去了一趟。去工作啊？没有，我出去寻找一下可以释放压力的地方。你恐高吗？不恐。高处可以释压，你知道吗？对啊，所以我那时候选择去跳伞。就是、你跳过了？对啊。北京？在那个广州那边。弄好的，可以一起吃了。那就吃吧。你们两个可以呀、啊。想吃一下鸡翅。天哪！哇，好嫩啊！啊，开心。嗯，开心。就他还确实喜欢聪雅。对。嗯，好吃吗？这个好吃。嗯嗯，我现在想想，我觉得小马应该接下去会一心对王琴了。就是王琴，写给小马的那个信上，其实他态度表现得特别明确，他已经告诉小马，你就是我的理想型了。嗯，我觉得小马应该不会再把注意力转回去了。嗯，我的猜测。阿星前两天被我凶了一下，然后跟他道很真挚的道了个歉。很真诚，对不对？真诚吗？嗯，够不够？嗯。什么时候啊？就是那天，我不小心说的语气有点点重，我说你的薯片，对不对？其实也不是。其实阿星不是那么小气的人，对吧？我们抢人家薯片了。都是他的零食。没事，回来给你买一包。啊、他们俩有点像小孩哈。对。特别单纯的感觉，去那个阳光房偷一包给他。我买的。你买的？我今天刚偷了一包。太可爱了。你说说对晴晴的印象吧。就对他印象啊、嗯、用粤语说，反正他听不懂。我觉得佢咧系一个好可爱、好活泼，跟住好相处嘅一个女仔。我今天好好。哎，等一下，我觉得她很可爱、很活泼、很好相处。嗯，哎呦，太简单啦。那你形容一下文竹。粤语啊。粤语，都用粤语。佢一個好性格咧比較豪爽嘅，跟住個人比較開放啲嘅女仔。嗯，性格好好好豪放，还第一個是什麼？豪爽。豪爽。不，我第一個是豪爽，第二個是性格好，第三個是什麼來着？開朗。開朗。好。對吧？嗯。那我是不是要挨個形容一下？對啊，來吧。你形容我啊、哎、你形容你没难度啊，都听得懂。你转换一些男的我可能听不懂。嗯，她一个很有勇气做自己，不怕其他人怎么看的女仔。嗯，你看他们也都听懂了、啊、是个懵，大写的懵。sorry 接个电话。没事，接。我今天工作有点忙。他一天都在忙。感觉你很喜欢蓝色。就这一点，你怎么不说我喜欢白色？这个也是蓝色。哦，有道理、啊。这个也蓝色，蓝色，蓝色，蓝色。你们俩昨天很配，今天也很配啊。对吧？这个也蓝色，蓝色。嗯。你们也很配啊，都很黑。反正挺配，你看它里面黄色，你衣服上也是黄色。天哪，我们这硬配。没有，有些就是缘分嘛。对，你看我拿了这个，我就和你很配，是不是？不拿也配。他们现在四个人形成的局面，此时此刻就是最好没有人来。嗯，可以、啊。还给我点评。这一段是真的甜，我觉得。他们真的很像，就是校园里的那种。对啊。
他俩都挺好。你之前就是怎么说呢？你想问什么？不是，我想问他会喜欢什么类型的那种。就可能就懂我的奇奇怪怪，嗯，然后陪我可可爱爱这种。想到了一首 rap。双鸭，双鸭。我觉得就是能找一个懂他的人，然后愿意陪他，以他喜欢的方式过下去的这么一个人。还是你了解他，对，还是你能解读了，嗯。到你了。我觉得我择偶标准就很简单，就是我唯一的原则，就我们要快乐。嗯嗯。那你昨天快乐吗？快乐。嗯。这就是我喜欢聪雅的地方。聪雅在别人的关系里愿意替人捅破那个窗户纸。是的，助攻一下。那你们不喜欢什么样的？比如说有些点你就哦，我完全不行。那比如很多比较破坏。有些男生出轨啊什么，这出轨我觉得谁都不能接受吧。有的女生会继续原谅的哦，真的会有的。我们再聊很感性的话题。在交往过程中有哪个点是你不能忍受的？哦，嗯，你抢到了。我抢到了。那你先说抢答，啪啪啪，我先抢答。干涉我的自由吧。萌萌回来了。Hello。我今天买了西瓜。哇。你这么重自己拎回来。嗯，对。沉吗？你快去吃东西吧。我那边里面还有鸡翅，那个里面。他吃不了鸡翅。我吃过了，不吃了。不好意思，鱼只有七秒的记忆。那西瓜到时候想吃就可以切一下。我先吃吧。吃什么？我们就煮了这些。小心袖子。看看看看，来坐下了。你是几点回来的？我比他早回，但我不知道我几点。你出去了？我出去了。他出去了。嗯。明天什么日子？哎呀，都无聊了是不是？哦、好烦、哦。我们今天还在想说要怎么弄。你怎么说出来了？我已经想好怎么整。不是，我会忘掉的，我会忘的，我会忘的。这俩打情骂俏也太过，声音也太大了。对。哎，求求了，你们第五个嘉宾男嘉宾找一个好好对萌萌的吧。不用等王老师，你们吃好你们说，我慢慢来好了。你们可以去自由活动。你就是每次在后面光盘行动的那个。我们以后就等着你，没关系的。哇，那我多不好意思啊。他以后就叫范扫光好了。范扫光就给你。他都不接他的话。对，没接他的话。接个话呀。你说你范扫光，你说哇这个名起得好好听。接一句啊。可能就想明显一点拒绝吧。不是 ，no， 我觉得你可以私下很明确，但是在有很多人在的时候要接这个话呀，要不容易没面儿。消消气啊，好，消消气啊。不是，我不是生气，我就很心疼韩萌。对，大厨们辛苦了。嗯。哎呀，好满足啊，这两个人。然后把这个可以泡进去泡一下，不然晚上就不好。哟，对，我觉得就去泡一下，一会儿再洗。可以了，走吧。他们都出去，我在找电影，应该可以看。你看电影的吗？看呢。你看什么的？一般。我一般看恐怖和科幻的比较多。
一路的。可以看电影。有会员图限制，强子借口卖浪。嗯，哦，你不怕的？我不怕的。这种深海太恐怖了。感觉没有那么恐怖吧？水母好可爱哦。我那时候在澳洲冲浪的时候被水母蛰了。但你会多久才好？立马就好。这么快？这个就很五毛钱啊，你不觉得吗？这个仪器怎么可能在那有三个人三个点？我天哪，这保持距离的太明显了。你深海恐惧吗？那你游泳万一去海里怎么办？所以我没去潜水，我从来不去潜水，我根本不敢去。但你水性是好的呀。对，水性好所以才怕呀，就是因为水性好。水性好的人其实越怕的。为什么呢？你不是可以游得更快吗？怕起不来啊，就我知道水底下那口气的渴望程度嘛。你知道这隔着一个人，对，隔着他聊天。反正我是不会游泳，不会，不会啊，除了蝶泳都会。嗯，接一句啊，不会我教你。给张老师急的啊！那他假不假？这部电影五毛钱的像，哎，这个也是五毛钱。哎，我的杯子呢？让位了，主动让位。聊聊聊聊。你平时运动的时候喜欢听音乐吗？喜欢，要不然会觉得很累。可以。哎，这一起了。哇，这一起了。因为不小心可能又碰到伤口了。好，推一下。十一，给。好，谢谢。很高，很上很天。好，谢谢。你最近有什么想吃的东西吗？都挺想吃。都挺想。其实我不喝，什么都不喜欢。哭了。哎呀。萌萌这下站不起来了。你没错，你真的，这姑娘真的没有做错。我想问几位一个问题，就是你们觉得韩萌会放弃吗？会。我觉得放弃了。虽然我们这一季是勇敢季，但是我不太想让他坚持了。坚持、啊、对，不值得。我觉得这都是成长必然的，男孩子也会遇到的，上一季浩然不也是吗？所以如果你们各位，你们自己是被冷落的那个，我觉得已经这样，就这么明显的要把你判出局了，那你还是赶紧退出吧，不然的话我觉得不要太冷漠了。而且最关键那边吧两情相悦，要你不坚持祝福呗，人呗，还有什么好说的。文翰，你如果是在这种暧昧期的时候感觉到自己有可能被出局，你会坚持吗？我不会。你不是吗？我觉得不需要，是人家根本不喜欢我，所以我为什么要去缠着别人呢？倒贴。还有就是这个女生当最无措，就是最没有安全感，然后每一天都没有信，第一封信感动流涕，你不说是一种鼓励的信吗？但是那个信其实她应该是知道也是十一给她的，所以她会更伤心。我觉得沙老，你为什么表情那么痛苦呢？我那个时候是坚持。我觉得是不是还是和年龄有关系？年龄有关，还跟年代有关，还跟条件有关。你像文翰这种条件好的，他一般来讲就不坚持了。
还有美娜，对啊，易中，对啊，王菊老，这他除了咱俩，这都是长得好看的。对。我当时有多苦呀？当时拿着个暖水瓶，天天就做一件事儿，就给人家打水，打水。嗯。我媳妇和我是大学同学，一直到现在，这都是她经常提起来的一个有趣的话题。你想想那会儿。那个傻子一样在那蹲，你知道我们宿舍女生说你什么呀？我说说我什么呀？就是说我很土，因为土到什么程度？没办法，没能力，没高级的方式，只能靠体力，只能靠体力活。所以我和沙老这点是一样的，我俩应该都会坚持。你咋了又？没有，我在考虑啊，你那个当时的处境。能理解吗？能理解。沙老，咱俩小的时候是在爱上，还挺没自尊的嘛。我好像没打过那么多年开水。哎，咋说着说着说到，真是太心疼，太心疼小韩了。哎，来来来，想知道喜欢的感觉吗？课堂家族不会放过每一种恋爱的滋味。有时候，喜欢是一见钟情；有时候，喜欢被时间放在心底；还有的时候，喜欢是盔甲，也是软肋。喜欢的我都要，我说的是他哦。巧乐兹，喜欢你没道理。来，暂停，暂停。怎么了？有任务。什么意思？这个，我们昨天不是大家都各自去约会了吗？然后呢，我们的小天使跟小恶魔，然后就把我们昨天约会的照片现在发给大家啊。然后还有照片、啊，这个是哇，这十一的，十一的，我想看哦。看他不在，对，就我们直接要拆给大家看，是自己看就好了。你那么想给我们看，你给我们看了，陶平，陶平，小熊对小马还是有一丝留念。那么想给我看，给我们看嘛。我看看啊，你先别看，我先看一眼，你再看。你再给我看一眼，你再看、啊。哎，怎么这么多呀、啊？还有个人的呢。在干嘛呢？我先看一眼。哎呀，怎么没有我？小熊不开心了。你再给我看一眼。来来来，先拿出来。你看我一张，我看你一张，好不好？我三分钟看完先。好、啊，那我先看一下嘛，嗯，对不对？好。嗯。肩并肩坐了已经。自己留下还是什么？不，我们要挂到那个相框上。就那我们现在走吗？啊，我们现在走呗。对。哎，你帮我给萌萌吧，我就不进去了。哦，他不主动去，直接给他。萌萌在哭呢、哎。他们给你和那个十一那天拍照，然后照相你们得挂上。嗯。没什么，没什么。真的是哭了，是哭了，大家都有些慌乱了。走吧，秀秀，我去干啥呀？又没我的照片。哦。我不用了吧，这些都挂的最起劲的就是他俩。这对他们俩来说挺浪漫的。
十一，十一，十一，萌萌去找十一。要挂照片吗？哎，陈哥，你有见那个十一吗？你找他干嘛啊？我挂照片呀。我看看。你没看吗？哎呦。那天怎么样？开心吗？挺开心的。挺开心的。嗯。哦，十一没欺负你吧？哎呀！好了好了，不逗你了，不逗你了，开心点啊！啊。嗯。开心点，开心点。嗯。啊，十一，你陪一下。嗯。他都不往后看一眼。我不知道你在这边。一起去。你看了吗？看了。嗯，有喜欢的吗？你猜，你猜中我就告诉你。哪一个？我们选这样的吧，好不好？都可以。我觉得你好。我要拍一张。你看他前脚不是刚哭完吗？他回头一看到十一，他不是立刻就然后又害羞又笑了吗？然后我就说，很多女生啊，她真的是在喜欢的人面前没办法，无论她之前就是人家再怎么伤她或者怎么样，这个喜欢没有办法藏住。那他对于一直给他默默打开水的那个。你打一辈子开水都没用，打多少年开水都没用。我刚才美娜说了，说了，说了。说了，如果这个女生她不喜欢你的话，你打100瓶的开水她也不会喜欢。刚才她就直勾勾的看着我，说出了这么残忍的话。你怎么嘴唇还哆嗦一点上了？女孩子还是更愿意跟自己喜欢的人在一起的，当然。男生可以没脸没皮，但是必须要保女孩的自尊，我觉得这是大前提。嗯，是不是又写信了？这会儿今天心情复杂的人太多了。那天没他，他总归是心里不太舒服。没他的照片嘛，感觉错过了很多。哎呦，哎，生哥呢？生哥跟文竹那张。在地上看了一眼，又扔回了地上。四个护头，韩萌没有。他又在哭，他又没有信了。不，爱情来得太快，就像都爱情来得太快，像龙卷风了。可以来不及逃，我不能再想，我不要再想你。你做饭怎么这么好？嗯，我说你怎么那么好做饭？知道你饿了呗。申哥应该换个起床时间。哇塞，哎，你好厉害啊！没有，我真没想到你做饭这么厉害啊！真的，我看着不像会做饭的样子。嗯，没有那么厉害，但是做饭真的有点惊喜的，我很厉害。哎，你帮我把这个端过去吧。行。这个火太大了，这个你。啊，发现你开始
穿着也开始走暖男风了呀。嗯，哎，对，不穿西装了，很适合你。因为我记得你啊，有一个喜欢吃早餐的习惯。嗯，这真挺好。就我每天早上都会被饿醒。Hello， 来了。早啊。就是那封信吗？记得明天早上来吃早餐哦。我要说想来帮帮你嘞。你早点说呀，那我这胡萝卜和这个黄瓜等了很久了。你是真的做了这么多早餐吗？我的天，我把这个放在这上面热可以不？可以。这又是什么？啊，鸡蛋糕。哦。下次切黄瓜的时候主动点啊。御用切黄瓜手吗？来吧，坐吧。那个王总啊，这个每次选座位都很会被吐槽，你知道吗？嗯，你快尝尝，快尝尝，凉了一会儿。嗯，第一个煎的有点小。嗯嗯嗯。嗯，好。你可以吃那个。就是这个勺子洗过了。把那个，我要先帮你们试一下啊。哎呀！哎呀！小心呀！哎哎！哎呀呀！怎么了？王总，你在干嘛？怎么了？你就吃上面的吧，好像下面还不是很熟。哦，放碗里。你先尝尝，不行我再回去蒸一下。说话，你抓的手干嘛呀？啊，对呀、啊，对呀、啊，抓手真的让人觉得好奇怪、啊。这个男人坏得很啊，他估计是想让。那个叫什么？那个文竹吃醋？不会吧？我觉得不是想让他吃醋。而且如果想让对方吃醋干嘛的？这种方式很危险啊！战略，绝对是战略。你忘了把杯子拿出来了。嗯，杯子啊？你不行你就用碗吧。嗯、你喝不喝豆浆？你喝吗？哎，在意了，在意了，在意了。你给夏夏吧。哎呀，果然吃醋了。再有点自己的态度嘛。嗯，你家乡有一首好好吃。试试。超级香。不错吧？嗯。嗯，你们的车来了吗？没有，我想先去帮看一下。哎，别，我来呗。我洗，真的。哎，我给你拍张照片吧，小熊。哇！给谁呀？给我呀！我以为你要给竹子拍呢。怎么叫不到车？哎，你等一等，我送你。慢点啊。嗯。谢谢。啊，这还送呢，又送他。其实早餐不也是给他做的吗？是的呀。是啊，他到最后摸别人的手，居中坐，摸手有可能是个下意识的动作吗？这个理由很牵强啊。不可接受，不接受。那拍照那个又是哪一出啊？真的是当着你心仪姑娘的面，你给别的女孩，你拍什么照？给我也整懵了，我也有点看不懂。我甚至于一瞬间觉得，李文翰说的是对的，欲擒故纵吗？但是欲擒故纵，这你这样的方式非常危险。这种做法真的好讨厌啊、哦！我不
喜欢这样。对呀、啊，这样特别不好。哎，如果要是一个男的这样的话，是不是会？我会转身就离开，看都不再看他一眼。如果要是拍照这个事儿出来，你马上走了。要告诉他，老娘也是不好惹的。那王老板应该会很喜欢。喜欢什么？喜欢谁？文竹。文竹说，就是你给笑笑吧。然后这时候王老板心里肯定乐开了花。为啥？为啥？为啥？我看，就是因为我想让他吃醋啊。啊？那吃醋的意义呢？但有没有可能文竹也是一直打开水的女生呢？不是啊，一开始这个男生很明显了。在现在他还不是打开水的女生，因为他们两个一直处于有效交流的状态，还不处于打开水的状态。王老板心内心是明确文竹对他的好感的，所以他敢这样做。不是这个明确了和你一定要让他吃醋，这个没有逻辑上的联系啊。为什么说我喜欢你，你喜欢我，那我一定要让你吃醋？对，让你不开心、啊。让你不开心。但是如果这个行为在那个韩萌身上的话，韩萌可能会说，嗯，我也喝。但是刚刚那个女生她是有自己态度，她直接说你给笑笑吧，她根本就不吃她这一套。你们不懂。啊，我们不懂。周哥，你刚才那个是我有同感的，就如果你要是和文竹想确定，麻烦王总。你坐在文竹旁边，对，这就是我特别想吐槽的，你知道吗？嗯，对于王总来说，他坐什么位置可能是不自觉的，他就喜欢掌控，坐中间。他难道他也喜欢小熊吗？难道这种行为？年轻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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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平静啊，平静，用宽大的胸怀去接受别人在爱的时候的方法和态度啊，来，好。And all that counts is here and now. My universe will never be the same. I'm glad you came. I'm glad you came. 哎，我准备了个礼物送你。惊吓对吧？惊喜啊。他俩都挺好。送的东西。他俩就一直是腻腻歪歪的。你看看就知道。你别整我。真的就像学生谈恋爱那种特别单纯的感觉。来，你先换一换。哎呦，东西！仙女送的礼物。不祥的预感。你别这么怕，它真的有。这什么？你快拿出来！快，上面有字。是你的真，我先走了。等一下，还有情侣玩偶啊。这是什么？真的礼物。这一人一个吗？嗯，这两个都是我。嗯，开心的也是我，不开心的也是我。嗯嗯。我要把开心的送给你。不，我要这个。不行。做个理由。这个还蛮心动的。因为我希望你每一天都是开开心心的。悲伤是我的保护色。嗯，有了这个我才会更勇敢。不，但我想要这个，因为觉得快乐是短暂的，但是你不开心的时候我都在。哦，偶像剧的感觉。啊，你最后一句话说服了我。谢谢。比个心，来，给哥哥比个心。这叫什么？比心是这样啊。另外的我都不爱看了。有点为难他了。开心有礼物收。我跟你玩那个积木，你敢不敢玩？我当然敢玩了。那来嘛，来吧。我就是会第一个。
可不可以说？你会吗？其他语言？会啊。那你说吧。咋来黑油啊？对不对？哦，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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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知道我什么星座的吗？不知道。我是为你量身定做的。怎么样？对面，对面，给对面，给对面。哎，你这个就很……哎，这个要吗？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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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吗？我可以。那你来吧。啊！吸引我的地方，白天的你，晚上的你，现在的你。聪雅真的是开心的，当然。哎，那他是真的喜欢这个女生，所以我觉得对于诗怡来说，只要是他能够在一个合适的机会跟韩萌以合适的方法表达清晰，不要再给人传递任何的误会，模棱两可的那种信息，并且传递的过程当中要充满着对对方的感谢，要充满着对对方的心疼和抱歉，把这个信息传达准确了，诗怡就没什么错。但是如果他再不把这个信息赶紧传递出去，他就有错。哦，花，这花是什么意思？不知道啊。哇，这么多花，一二三四五，今天有新人来吗？要来男嘉宾了，很期待哦。好像是真的，跟我同套路啊。哇哦！我觉得还蛮期待。期待吗？等会儿是外面是有辆车，我不知道啊。这个肯定是有新人要来，每次有那个卡片。又有新人要来了，这是什么？还有张卡。啊？真的有男生吗？看武术花。文竹此刻也有些激动。哎哎，有人吗？没有人啊。哎，有哎，背影。